看准暑假度假热潮，礁溪海沐酒店推出适合全家大小同游的夏日计划。不但有儿童夏令营可以体验自驾帆船、游艇、沙滩骑马的课程，爸妈更是可以留在饭店舒适泡汤，品尝新开幕的餐厅大探现流海鲜，享受超疗愈的亲子假期。礁溪海沐最新研采海鲜餐厅打造长达3.1公尺的大面水缸，里头摆放帝王蟹、象拔蚌与沙公等顶级食材，超壮观。海鲜台每日更有超过20种来自大溪渔港与南方澳渔港的现流海鲜轮番上阵。主厨特别推荐极上刺身，如百花绽放的刺身拼盘，严选新鲜厚实的鲑鱼、尾鱼、炙烧生食干贝，以及口感细腻的青干、蜜干鲷、鸡鲷等特殊鱼种，眼下品尝最开胃。另外，整只龙虾横躺在米粉汤，更是一上桌就吸引全场目光。澳洲龙虾与牛奶贝、虎虾、小卷等丰富海鲜，搭配吸满海鲜精华的宜兰在地米粉，汤头浓郁又鲜美。想要大口吃蟹的旅客，推荐必点北海道帝王蟹两吃，清蒸与炭烤的烹饪手法保留蟹肉清甜，搭配主厨特制芥末椒盐与碎蓉酱调味，享受鲜甜的海鲜风味。餐厅也针对人数较少的旅客推出定时套餐，午餐优惠及房客礼遇每款780元起，海鲜面、西门炊饭任选，搭配5种以上的小菜、生鱼片与甜点，摆盘缤纷又可口。迎接放暑假，饭店规划3天2夜全包式的夏令营专案，针对6岁以上儿童规划从乌石港码头出发的自驾帆船课程，由专业教练陪同小朋友在船上了解帆船构造，认识海图、帆船操控，学会打各种结绳，迎着徐徐海风，体验当小水手的乐趣，还能实际开船朝着龟山岛的方向开启航海王之旅。结束一整天行程，回到房间就能感受未出国的日式体验。礁溪海沐最新将涌泉居房型改装成日式榻榻米客房，润润的木质调搭配日本原装进口的令草席，还贴心提供加床服务，最多可容纳4人入住，且每房都附有任天堂 Switch 游戏机，带来更多趣味。除了馆内的裸汤泳池设施，想要拥有更多隐私的旅客，也能在房间独立温泉浴池，望着礁溪景致，舒适泡汤。另外，饭店内也新打造宠物院、宠物旅馆，提供寄居安亲服务，有专人照顾爱犬。入住的狗狗可以同步体验泡汤吸水池，与主人一起享受度假的快乐。把握假期，全家出动，一起出游去！